有请罗志祥上台领取荣誉。那当然，娜娜因为有工作在身不能来，所以我们要请罗志祥代为领取荣誉，有请。果然是年度综艺之星，连领荣誉都这么有梗。有请夏青导演为罗志祥先生颁发荣誉。请罗志祥先生带谢娜来领取荣誉，请两位合影留念。看向前方就好，我们的摄影师在前方哟。谢谢，再次谢谢我们的夏青导演，请您入座继续观礼。好，请罗志祥先生与我们分享。大家好，我是罗志祥。然后今天真的非常开心，在2020年的一开始就可以拿到一个奖项，然后也很开心，有很多的朋友们喜欢看我们的综艺。然后这一路以来，张艺兴给我的支持是我最大的荣幸，也是因为艺兴给我很大的动力，让我继续在综艺上面可以有很大的发展。艺兴，我爱你，艺兴。然后娜姐呢，今天没有办法来现场，所以我必须要帮她领奖。然后她也提醒我，必须要在台上夸她几句。娜姐，你是完美的，我爱你。我终于不可能太起爱你过的不是委屈 I'm crazy, I'm totally count your backs Nothing can stop me, cause I'm too hot 自己日夜早起作业必须多心力感情必须不老全部在你的不是你记住紧紧你 Only roll with the real, hold up bro I'm coming to love you Listen up.